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把目光投向万米高空，去围观一个正在中国顶级富豪圈层中悄然发生的怪现象。大家印象里的亿万富翁应该是什么样的？出门必是劳斯莱斯接送，登机必是私人湾流 G650，在云端喝着香槟，谈着几亿的大生意，对吧？但是2025年的现实可能会让你大跌眼镜。现在，如果你在一架普通的民航客机上，甚至是在略显拥挤的经济舱里，看到了某位经常在财经新闻头条出现的商业巨头，千万不要惊讶，他们不是破产了，也不是在体验生活，他们是在进行一场精心计算的生存表演。最近，航空服务公司亚洲天空集团发布了一组非常有意思的数据：中国大陆注册的公务机数量正在经历一场断崖式的下跌，从2023年的270架跌到了今年的249架，这减少了几十架飞机去哪儿了？它们并没有消失，而是像候鸟一样集体迁徙到了新加坡和日本。相比之下，新加坡的公务机数量却在逆势大涨。这不仅仅是飞机停在哪里的问题，这是资本和信心的风向标。为什么中国的富人要把自己的私人飞机悄悄转移到海外，而自己却要在国内苦哈哈的挤民航？经过我们团队的深度调研和分析，这背后藏着3重不可言说的逻辑：合规的绞索、财富的避险，以及低调求生的政治哲学。首先，让我们来拆解一下那条看不见但摸得着的合规绞索。曾经拥有一架私人飞机是效率的代名词，想飞就飞，早上在上海吃小笼包，中午就能在东京吃寿司。但是现在，这个效率神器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累赘。今年，有关部门出台了史上最严的飞行规定，以前申请一条私人航线，提前3个工作日备案就行，现在呢，必须提前5个工作日。大家想一想，私人飞机的核心价值是什么？是灵活，是效率。如果我今天有一个紧急的商务谈判，需要马上飞，结果告诉我得等5天后才能起飞，那这架几亿买来的飞机跟废铁有什么区别？更要命的是，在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这4个一线城市，也就是中国财富最集中的地方，当局直接祭出了高峰时段禁令。在航班繁忙的时段，私人飞机根本不允许起飞或降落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买了飞机，却根本进不了自家的门。复旦大学的专家张志强教授说得很直白，现在的规定让离开中国变得比以前困难得多。当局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官方的说法是为了安全和空域管理，但我们透过现象看本质，这其实是一种极强的监管信号。通过拉长审批时间，当局给自己留出了足够的时间来审查每一次飞行的背景。这架飞机上坐的是谁？他们要去哪里？有没有携带违规资产？甚至是这个人是不是在边控名单的边缘？对于那些心里本来就有点发虚的富豪来说，每一次申请航线都像是在接受一次背景调查。与其在显微镜下飞行，不如干脆把飞机停到国外去。其次，我们要看到这背后的资产大挪移。安库拉咨询公司的高管阿尔弗雷多指出了一点：一些高净值人士不仅把飞机带走了，连人带钱也一起走了。飞机作为一种高价值的流动资产，它的物理位置往往代表了主人的心理归属地。当大量的私人飞机聚集在新加坡樟宜机场时，这说明新加坡已经成为了中国富豪新的避风港。这里面有2层含义，第一层是资产配置的全球化，把飞机注册在海外，停在海外，这本身就是一种资产外润的手段。第2层是生活重心的转移。瑞银的报告显示，仅2024年1年就有几十位亿万富翁离开了中国名单，他们可能还会偶尔回国探亲、开会，但中国已经不再是他们的主要居住地。把飞机停在新加坡，飞欧美方便，飞澳洲方便，而且不受国内那套繁琐审批的限制，这是一种用脚投票的选择。第3，也是最微妙的一点，就是富豪们的表演型人格。为什么有些大佬明明有钱，却非要去做民航，甚至是经济舱？这就要说到当下的社会氛围了。在经济逆风劲吹、房地产暴雷、金融市场动荡的背景下，炫富已经成了一种高危行为。北京这几年一直在强调共同富裕，反腐的风暴也从未停歇。在这种时候，如果你还坐着几亿的私人飞机满世界招摇，那就是在给自己画靶子。于是，我们看到了一种集体性的降级表演，企业高管们纷纷放弃包机，改做商务舱，老板们把私人飞机藏起来，对外宣称是为了降本增效。这是一种极其精明的生存智慧，通过在公众面前展示朴素低调的形象，来降低舆论的仇富值，来规避监管部门的注视。正如旅游营销专家巴特所言，他们悄悄地转移，悄悄地降级，这是一种保护色。在丛林里，颜色越鲜艳的动物死得越快，只有和环境融为一体，才能活得长久。第4，经济基本面的含义。当然，除了政治和监管因素，钱袋子瘪了也是一个不可忽视的原因。私人飞机是吞金兽，1年的停机费、保养费、机组工资动辄上千万。在房地产行业大滑坡的今天，很多以前买飞机如买菜的地产大亨，现在连利息都还不上，卖掉飞机或者把飞机租出去回血，成了很多人的无奈之选。亚洲天空集团的数据显示，公务机租赁量也在下降，这说明不仅买的人少了，连租的人都少了，大家都在过紧日子。以前是为了面子买飞机，现在是为了里子卖飞机。这种消费降级从顶层传导到底层，虽然幅度不同，但含义是相通的。
最后，我们还要看到国家在民航基础设施上的另一种布局。虽然私人飞机在减少，但国家并没有放弃通用航空。新华社报道说，计划到2035年将民用机场数量翻倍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国家鼓励的是大众化的航空出行，是能够拉动内需、服务更广泛群体的民航业，而不是服务于极少数人的私人飞行。这与整体的政策导向是高度一致的。总而言之，私人飞机从国内向海外的转移是一张精确的晴雨表，它记录了资本的流向，记录了监管的力度，也记录了富豪阶层在时代转折点上的焦虑与抉择。当那架湾流 G650 从上海起飞，最终降落在新加坡时，它带走的不仅仅是一架机器，更是一种对未来的预期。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，看懂富人的动向，往往就能看懂潮水的方向。今天我们就深度复盘到这里。对于富豪们把飞机停在海外，自己却在国内装穷的现象，大家怎么看？这是精明的避险，还是无奈的退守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我们一起讨论。